严肃的题目，你叫我轻松答，我保证呢，坏人一定会胃痛。为什么会胃痛？严肃的题目轻松答太危险了，不要紧，我们试试看，对吧？对，没关系，严肃的问题你就畅所欲言，好好好放轻松，然后我越畅所欲言，你想怎么讲就怎么讲。我越畅所欲言，我的媒体组都会肚子痛。首先，我们就先从您最熟悉的市政话题先来聊起，好不好？好，那我们知道。上次之前您在最后的市政总质询啊，曾经自己有承认说，您觉得在您八年任期当中呢，做的最不好的啊，就是大家所谓的这个大巨蛋的问题，还有酬劳敬劳礼金的问题啊。那有关大巨蛋的部分呢，之前您把它列为是五大弊案，好，然后呢，现在这个蛋一直孵不出来，好，那您认为说中央一直在卡蛋，好，然后那个一直审不出来。那到底这个蛋，您觉得到现在它的问题是出在哪里？那在检视整个的过程，您觉得哪个地方有问题？哪个地方未来有可能的话，你会觉得说，哎，过去这样子做可能有不妥的地方，那未来应该怎么做？那现在未来这个蛋的进度进展，跟未来对它能够有什么期待？那大巨蛋是这样的、哦。弄了八年没有盖好嘛，其实我们自己我常常会写检讨报告，我常常想说重来一遍，我也是不晓得怎么处理，因为他我们就是没有经验嘛，就是说有一天看到他不完图施工就把它停工了，那所以不完图施工停工，这个在不管从监察案、行政团怎么判，从什么协调委员会或仲裁，一定是台北市政府赢嘛，因为不完图施工，问题是不完图施工停工以后，那、后面怎么办？就惨了。不按图施工停工，这两个方，一个是按图施工，问题连柱子都不一样，怎么按图施工？除非拆掉重盖，不可能。那、你要重新申请一套建造，我跟你讲，有人看，有没有人看？没有人注意就会过。有人那时候都说都是网络直播，省那个单单那个换个建造就省了五年，省到自己都三条线了。后来当然是就 OK， 但是这样的，这个最后一个叫防火避难性审查，送到中央，哇，这下完蛋了，被卡住了。反正他省了一年四个月啊，他理由当然一大堆了、反正啊，这最尴尬是什么的？是远雄去内政部申请，台北市政府是局外人哦，因为他是申请啊过。我们如果去帮他用力，又觉得很奇怪，你是在替厂商护航哦，啊、只能默默的表示关心，这样一拖就拖了一年四个月的，啊，反正哑巴吃黄连了啊。他我相信这样的，只要我任期结束，应该就会过。所以你觉得你任期结束就会过，因为到任期结束之前，他要先完工嘛，那完工需要一段时间，就在中央如果审下来，他要先建造，他要先防火避难性审查通过，他才申请，所以我要申请建造变更嘛，那我给他通过，他就把建造变，就把它盖完，完工，盖完以后才申请实照嘛，他才可以开工嘛。那申请实照还有申请实照的整个检视的流程，那要先盖完才能够，然后还要检查，对呀、所以然后还有你们彼此双方谈的这些条件，对呀、所以有看就算了，这个，但是我觉得这还是不对的，不应当为了这种政党利益，或是说要卡柯文哲，牺牲台北市民的权益嘛，所以我老讲对民进党这种我就不太喜欢。所以一个防火避难审查可以审一年四个月，应该也是历史罕见吧？还没审完呢。对，应该说审了一年四个月都还审不出来。还没审完的话。对，那所以任何一个重大公共工程，如果都按照这样子的一个进度的话，全部卡在，恐怕全部就做不下去了。全部卡在那里等啊，就这样。那我觉得这不应该的，应该是这样嘛，这个还是不要为了政党利益牺牲国家利益嘛。这个台北市民，那我的态度是这样，有本事把它拆掉，没有本事把它盖好，就这样。既然那弄好，总是把它弄到可以用、安全，就这样。那你这样卡，我觉得是不好的，但是也不止大巨蛋嘛，你要设置到大安北段，王志先自然不是讲嘛，还有建构啤酒厂。所以我觉得不应当为了一个政党利益或私人恩怨就卡那个，连他们自己王志他们同一党，民进党的王世坚都看不下去了。所以如果照这样讲的话，未来你要选2024的话，搞不好会卡到2024。什么都会卡了，不然就这样。那这还是不好的，我觉得不要为了不要为了私人恩怨或政党利益嘛，是非对错该怎么做就怎么做的，让国家正常一点的。不过市长，我们大家知道哈，您非常因为是医生出身嘛，好，所以常常有的时候行事风格比较医生性格一点。外科，而且是外科，我还是加一科还好。外科，而且又是重症。外科要分很多种，你要是整形外科说慢比较慢，我就是那种创伤跟心脏外科，哇，那都是一分一秒的。不过这场市政没有那么紧急的，所以这个有时候叫频率不对嘛。
哼，没有，应该频率要对了。我也觉得我们这种个性不适合当政府。对，包括在当时处理大巨蛋这个过程当中，你认为说，以外科医生啊、这样子的情况，你觉得看到什么问题，你就想要去解决那个问题，可是，在解决的方式上面，可能太急，或者是说在过程当中不够严谨，或者是不够这个圆满，然后所以到后来就变成有各种的横生枝节。那在这个过程当中，你可能跟师傅团队之间，大家可能也会很不习惯，突然有一个首长是这样子的风格。那到现在，您觉得您调试好了吗？不好意思讲，不知道是我适应他们，还是他们适应我了，都有，都彼此适应了。他们速度变快，我变慢，所以这频率就比较接近了。嗯哼。所以还是都会有一些适应期的，适应期的。嗯哼，那另外也有人哈说您是败家市长，好，因为呢说这个在马市长的时代，好留给郝龙斌市长是这个300多亿的钱，然后呢郝市长留给您柯市长也是300多亿，可是呢现在您8年任期要结束，留给下一任市长的却只能够有53亿多。是创下了20年来的新低啊，所以呢，就批评您是这个所谓的败家市长。那当时呢，您否认说有败家，但是却没有详谈原因。今天可以跟大家聊一下，为什么你觉得这样子并不是一个败家？没有，那个比较的基准点要一样的。你要是比预算，是比决算嘛？比较正确算的话，应该是明年的5月，就是我任期结束，那整个到明年5月全部结算的时候，才能够知道到底留下多少钱嘛。那、这我们算过了，大概230亿，说跟郝龙斌给我差不多，他大概230亿嘛，我大概230，因为不太确定嘛。不过 anyway， 我们算过了，那没有，就是说你要比预算就比预算，要比决算就比决算。啊，所以其实真正要认定柯文哲到底那个税计剩余多少，是要明年5月，哦，决算以后才知道。那为什么会这样？因为我们通常是这样，我们预算执行率不会100%，90%就不得了了。所以你要是编的，比方说你编个我们预算分2块嘛，资本门跟净财门，净财门执行率很高啊，资本门预算执行率，假设你600亿，执行90%的，还剩下60亿耶，意思就是说我们那个执行率大概不会那么高啊，所以最后会剩下一些钱会再补回去，所以没有绝对比50亿高很多了，大概我们估计大概230亿左右，所以差不多了。这个明年五月是比较基础，就是用预算跟决算来看的这个问题。跑得了和尚跑不了庙啊，就明年5月就知道了。所以最终还是要接受检视，因为毕竟你还在政坛上。对啊，卸任之后的第一天，你想要做的第一件事会是什么？啊，没有选择啊，我一定要回台大医院啊，因为我当年选上市长的时候，我就跟我们台湾大学校长那时候是杨盼子，我说啊，既然选上，我是不是就离职了？他大概是怕我连任不会选上，他说你不要冲动，你那个还是保留。所以是回台大教书还是回台大当医生？不是，我一定要回台大吧，回台大再想下一步。我现在的身份我是台湾大学医学院的教授，借调台北市政府，而且我这个离职一定要回台大医院回去我的。但是我想过，我说我回去去上课，到时候真的上课，下面记者比学生还多怎么办、啊？我在想这问题。不过这个12月20号回台大院再开始思考怎么办。其实我在想哦，我回去是不是应该就直接办退休算了？可是我妈妈说不行。我妈妈说，你还欠他很多钱，你要还的。不是啊，他每个都一样，反正就是说，他都说啊，你都还没65岁。我说哎呦，不要在这丢脸了。前一段时间大家常常这个讨论的一个话题啊，就是数位中介法。这是数位中介法呢，很多人都觉得说，哎，为什么会提出这样子一个法案来？它到底动机是干嘛？好，然后呢，如果通过了之后，将会对台湾的言论自由产生什么样的影响？然后呢，现在虽然是开始复中了，但是也有很多人讲说，等到选后，好，它可能就会死灰复燃。现在只是因为选举，所以暂停。到了选后呢，应该就会把它通过。好，等等这样子，你怎么看待这样子的事情？没有，有时候一个成语嘛，叫食髓知味。他后来发现他以前他把重点停掉，我们在想说不会吧，吓唬他而已，真的把他停掉了。嗯，因为过去从来没有这样的潜力。我说阿扁都没有干过这种事，我真的把他干掉了。我在想他现在态度应该是，我在议会我也
直接质问那些民进党的，我说哎、欸，那个党政进退出媒体当年是哪个政党的主张？我看他们也没有回答我，这叫食髓知味，因为他们现在媒体哦，媒体的网军的1450，这个中介中那个数位中介有个最大问题是，他压力在平台上。那就说，如果你这个网络上面你的平台上面有不实言论，你要负责任嘛。我如果是开网络，我是雅虎的话，那一定很简单，我看到不对就把它停掉就好了。所以他是这个叫心中有警钟，让每个人心中有警钟。这恐吓作用，哪会知道在干什么？所以这样子会变成是一种绿色恐怖吗？然后对于台湾一向强调，然后多年以来好不容易追求到的新闻自由也好，言论自由也好，这样未来是不是会有很深远的影响，或是很大的强害？那你有自由表扬民进党啊？我们有充分的自由可以讲民进党的好话，只有讲到坏话才会遇到这个题目嘛。我倒觉得这样啦，那就变成威权政治啦。不啊，其实现在媒体也控制的差不多了嘛。只有这种什么自媒体还可以拼一拼的嘛，其他我看都很困难了、啊。传统媒体几乎全倒了、啊。不过这样啦，这个，我觉得最大问题还是在政府没有被信任。所以什么那个数位中介嘛一上线，哇，抗议这么大，所以他也紧急转乱。不过也许等选后他们会在会看看情况，适时恢复。